大家好，我是季羿林。那么在上一讲关于实验室力学的分享当中，我跟大家分享了岩石的三轴压缩实验。那么在今天的第二讲当中，我会继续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和典型的实验室内的岩石力学实验，那就是关于岩石渗透率的实验室内测量。那么在这一页 PPT 的下方有一排的图片，从左到右依次是渗透率测量的试样的照片，以及试样在实验之前的饱和啊，还有就是试验的装置。最后一张呢是实验室测量数据的处理和分析的图片。在这一讲当中，我会首先跟大家介绍岩石渗透率测量的基础，也就是达西定律，然后给大家介绍两种实验室渗透率测量的方法，也就是稳态法和顺态法。那紧接着给大家介绍典型的实验结果，那包含了这个脉冲衰减的这样一个曲线，还有有效应力系数，以及在裂隙花岗岩和完整花岗岩中分别使用稳态法和顺态法测量的结果。最后跟大家讨论一下这个渗流流体以及非线性流和温度对于实验结果的影响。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达西定律。达西定律呢，是由一名法国的工程师，名字叫亨利·达西，在1856年提出的。他开展了大量的水流过沙的实验，在他的实验当中呢，有一个圆筒，这个圆筒的横截面积是 a，长度是 l。那在这个圆筒当中呢，装满了这个沙土。那么在他的研究当中，他就发现，透过这个圆筒的这个水的体积流速和水力梯度，以及横截面积，还有这个沙的透水能力成正比。那么后面，通过考虑不同的流体呢，它还与流体的这样一个粘度成反比。那么最后用公式表达呢，就是这样一个公式，这就是著名的达西定律。那么基于达西定律呢，我们在实验室内对于岩石的渗透率测量，我们有两种常用的方法。第一个呢就是稳态法，稳态法呢一般适用于渗透率比较大的岩石。那这个时候一般我们会在试样的两端施加一个恒定的压差，在出口端也就是压力相对比较低的那一端呢，我们来测量体积流速。那么根据我们测量的数据呢，然后再根据这个达西定律，我们很容易就可以得到这个公式。这个通过这个公式呢，我们可以很好的、很快的计算出岩石的这个渗透率。但是对于许多致密的岩石，比如说这个页岩、花岗岩，渗透率比较低的时候，我们很难利用这种稳态方法来测量它的渗透率，因为我们施加压差之后呢，我们在另外一端要测量一个相对比较稳定的体积流速。那么对于这个渗透率比较低的岩石呢，这个体积流速的测量变得非常的漫长，也许我们要等几天、几十天才能测量一个稳定的体积流速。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Brace 在1968年提出了这样一个脉冲衰减的方法。那补充一点，我们记得上一讲当中，我们讲到1966年的时候，Brace 提出了岩石在高压条件下的这样一个膨胀现象。那么再补充一点，是1966年的时候，Brace 这个在这个 Science 上面发表一篇文章，提到了这个大的断层的年华现象作为地震的一个产生的机理。那么我们看，其实 Brace 对于岩石力学有着非常重要的以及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先驱式的贡献。那么我们回到这个我们这一讲的内容。那么这里我们讲到 Brace 提出了脉冲衰减的这样一个方法，在这样一个方法当中呢，首先在岩石的试样的两端，我们有这个施加一个相等的 pore pressure，也就是孔隙压。然后呢，在另外一端，我们突然升高10%的压力。这个时候呢，因为岩石的这个透水呀，以及它的渗透性，也就是它的渗透性，我们可以观察到这一端开始下降，那么另外一端低的那一端呢开始上升，最终呢这个压差会趋于零。那么我们如果对这个压差取这个对数，然后呢和时间这样一个曲线，我们会发现这它的这个斜率啊是一个恒定的值，也就是类似于一个直线。那么通过推导呢，我们会发现这一个斜率啊，它这样一个斜率，和试样的渗透性、试样的横截面积，这个以及流体的粘度、流体的可压缩性以及试样的长度，还有试样两端这两个 reservoir 的这样一个体积有关系。那么最后呢，我们根据这样一个公式呢，就可以计算出，就可以利用这样一个脉冲衰减的曲线呢，计算出这个试样的渗透率。
好，那么这里呢，我们看一下典型的结果。首先呢，我们呈现一下这个对于某一次这个渗透率测量的时候，它的一个典型的曲线。对于这个稳态法测量呢，我们就不呈现了，那个相对比较简单。那么对于顺态法测量的时候呢，我们这里呈现了一个典型的结果，就是说，这个两端的它的这样一个压差，随着我的时间慢慢的降低，然后呢，我们对这个压差取对数之后。我们看这个它的对数，的这一个斜率，然后带到我们上面提的那个公式当中，就可以测量我们的，就可以计算我们的这个延时的渗透率。但是这里注意，就是对于大部分，这个渗透率测量的装置来讲，一般情况下两端的这个体积呀，reservoir 的 volume 都是相等的，所以这里只有一个 v，然后有一个两倍的关系。那么，在汇报我们最终的对于这个裂隙化岗岩还有完整化岗岩实验结果之前呢，我们先介绍一个另外一个参数，就叫做应力有效应力系数，也叫比奥特系数。那么这个系数呢，通常用来刻画用来定量刻画，就是说一个物理量，比如说岩石的导电系数啊，或者是它的变形啊，或者是这个渗透率，我们这里提到的渗透率，它对于围压或者这个孔隙压的一个变化趋势。那么根据这个斜率比值的这样一个方法呢，我们来定量这个系数，也就是这个渗透率随着围压和轴压它的这样一个斜率的系数，然后把这个系数呢带到这样一个 exponential law 里面来。那这个 law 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刻画了一个随着这个有效应力变化的这样一个渗透率和这个有效应力之间的这样一个关系。那么这里呢，我们K0 叫做 intrinsic permeability 就是当有效应力为零的时候，当然了，这个物理含义，这个是一个物理含义啊，可能它并不存在啊，因为你不可能有效应力为零嘛。但是呢，这个它的物理含义就是比较是就是相当于有效应力为零的时候，这样一个它的这个 intrinsic permeability 固有的这样一个渗透率。那么 CEM 这里呢，就表示的是这个应力的敏感系数，应力敏感系数。很显然，如果它越大的话呢，那我们这个渗透率在不同应力条件下呢，它变化就越快。那这个就是它的敏感系数。通过我们刚刚的这个比奥特系数或者是有效应力系数的一个分析啊，我们采用刚刚的这个方法呀，我们就可以对我们的这个裂隙化岗岩和这个完整化岗岩它的测量数据进行分析。那么在我们改变三次不同的这个 pore pressure 的情况下呢，我们测量它的这样一个这个斜率，然后还有这边对于这个 confining 的斜率，最后呢，我们根据刚刚那个公式对它进行拧合。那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当然了，这里我们这个系数是根据这两个比值来确定的，这样有效应力，那这个 permeability 随着我的有效应力的这样一个变化。那么同样对于 intact granite，对于这个完整的花岗岩呢，我们也采用同样的方法啊，分别确定两个斜率，然后这个斜率之后有一个比值，这比值完了之后呢，我们permeability 对于这个有效应力就是这样一个表达式了哈，然后来对它进行一个拟合，我们就可以得到它的有效应力随它的这个 permeability 在不同的有效应力情况下，它的一个变化的一个趋势。那么这个呢是这个裂隙岩体，这个裂隙呢相对比较发育，这个是表层的风化的化岗岩。那这个呢是一些这个比较完整的这个新加坡的这个 Bukit Timah Granite。那么在这讲的最后呢，跟大家一起讨论一下关于岩石渗透率实验室测量当中几个非常重要的点。那么包含了这个渗流流体以及非径流和温度的影响。那首先我们看一下渗流流体，在我们这次是在我刚刚汇报的这个实验当中呢，我们采用的是这个蒸馏水作为渗流的流体。那么在测量花岗岩以及这个裂隙花岗岩它的这个渗透率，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对于这个含有比如说粘土矿物的页岩，如果采用这个水作为流体的话呢，会导致这个 permeability 的测量值偏低，或者是根本测不出来啊，可能是这主要是因为这个粘土矿物的膨胀。那么另外一种呢，我们可能很多时候采用气体作为我们的这个渗流的介质，渗流的这样一个流体。那么在采用气体的时候呢，我们特别要注意两个效果。第一个呢是这个波义耳定律，还有一个呢是克林肯伯格这样一个效应。那么波义耳定律讲的是什么呢？对于气体来说，在某一处它的体积和压强啊，它都是成反比的，
也就是说，在进口处和出口处，它的体积和压强成反比，那么体积率和体积流速和这个压强也是成反比的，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这样一个波义耳定律。那最后呢，我们通过积分啊，同样是这个达西定律，我们通过积分呢，也可以算出它的这个渗透率。但是这里呢，因为积分出现了二次方。那么第二个就是克林肯伯格效应。克林肯伯格效应讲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当我们用气体测量这个岩石渗透率的时候呢。对于单个的裂隙和孔隙，也就是流体的通道啊，它会出现这个气体的滑脱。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用水的话，这个因为水和这个裂隙的孔壁呀，这个孔壁之间它有一个相对比较大的摩擦，那这个时候呢，测出来的是这个绝对的渗透率。但是如果用气体的话呢，这个时候存在一个滑脱的效应。什么叫滑脱呢？就是说这个气体分子之间和这个裂隙之间没有一个比较大的摩擦，所以呢，它会出现气体孔壁之间、气体孔壁和这个孔中间的这样一些气体分子，它的流速是大致相等的。那么这个时候就叫滑脱现象。那么滑脱之后呢，我们测得的 permeability 就会偏高。那偏高之后，我们采用这个克林肯伯格公式，就可以对这个气体所测量的渗透率进行一个校核。那这一个结，这个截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绝对渗透率。好，那么对于这个非线性流，特别要跟大家分享一下的，这个非线性流就是说，我们实验室内测量这个渗透率都是用达西定律，也就是说这个是这个梯度哈，压力梯度，这个是流速。那么压力梯度和流速之间是成一个正比的关系，通常情况下，在这个达西定律里面来讲的话，但是如果当雷诺数较高，那么这里我们不说雷诺数的话，我们就直接说这个当这个水力梯度和这个压力，和这个流速比较高的时候呢，它就偏离了线性。那偏离线性之后，如果我们用这，如果用这里的测量的点来这个，然后套到这个达西定律里面来算 permeability 的时候呢，很显然这个结果是不正确的。那这里这个也是要注意的。那么另外就是这个温度效应。温度效应呢，我们通常情况下可能认为，特别是对于用水来测 permeability 来讲的话，可能影响没有那么大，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的。当我们来看这条曲线的时候哈，我们看对于水的话，它的单位温度对于它的压力的变化的影响，实际是非常大的。那么我们首先看这个公式吧。这里呢是这个。压力变化和温度变化之间的关系。那这个 B 呢是热膨胀系数，这个贝塔呢是这个体，贝塔是它的可压缩性，压缩系数，也是有点像这个水的刚度吧。那我们把水的这些值带进去呢，我们发现对于水来讲，每一摄氏度，这是摄氏度，这是兆帕，这是兆帕，每一摄氏度温度的变化都会导致接近一个兆帕，接近0.5个兆帕的这样一个压力的变化。那么这里呢，我们基本上这个曲线我们也可以看到，当这个特别是接近这个30多度的时候，那么这里的变化会变得非常的巨大，差不多这里也就是我们这个理论的计算值。那么这个影响呢，可以直接带到，比如说我们这个在用顺态法测量的时候，顺态法测量的时候，这个 delta P 也就是矢量两端的压差的测量是要求是非常精确的。如果有温度有这个系统的温度不稳定啊，会导致我们测量的偏差比较大。好的，那么这一讲的内容呢，我们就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或者是想要深入讨论的，可以直接与我联系。谢谢大家。